Hello， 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大哈沟中文频道，我是 Sam 群胜。很多人一听到自由接案，第一个反应都是哇，好自由哦，好羡慕哦。但真的离开上班族的生活之后，自由到底是多了一点，还是只是换一种方式在累？今天这一集，我们就来聊聊这个很现实也很真心的差别。欢迎我们的自由接案摄影师齐云。嗨，大家好，我是齐云。你好，齐云现在是一名自由接案的摄影师，对不对？是。然后也有在兼职当模特。是。OK， 好，所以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找他，对不对？摄影拍得很专业，然后模特的表现也非常出色，非常漂亮，对不对 ？OK， 好，对 ，OK， 欢迎在留言评论 ，OK， 好。在开始自由接案之前，你也有过当上班族的经验吗？对，是。那你觉得那时候的生活状态是怎么样子的？那时候的生活状态我觉得是因为时期关系，就是因为我那时候是刚毕业，就是大学刚毕业，然后我就直接去上班了，所以完全没有中断，等于说6月毕业，然后就是7、8月就入职，这样子，所以完全没有中断，从所谓的学生身份，转到社会新鲜人、社会人士这种的阶段，没有过渡期。那我自己的。我个人比较属于就是会需要慢慢适应环境啊等等的，你需要磨合期。对，是。所以在短时间转换成另外一个身份的时候，其实我在上班那2年完全就是把自己的身份摸索是完全放一边，因为你就进公司，你就是处理公事这样子，所以那时候的状态先撇除就是工作量啊这种就是事业相关的东西。个人我觉得很大的压力在于说个人的摸索完全变成空白期。对，所以那个状态我觉得有点类似说很空白。很空白。对，挺空白，就是在于个人的意识感知里面很空白。OK， 所以然后那个时候是很累的一种心态吗？可能是因为我自己属于因为之前读书的科系相关，还有自己的个性相关，所以就是在你没有足够的，应该说不是足够的时间，而是你没有一个转换期的这个意识的时候，我是属于那种我需要清楚知道我正在执行什么，我才真的能执行。应该说有意识的执行，但是我还是可以把事情做出来这样。但是你个人的心里会有点迷茫，有点茫然的那种状态。然后就是那时候整个状态一直处于某种这种状态里面。对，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就有点力不从心的感觉。有点像是很多事情不是在你的掌控范围之内，所以那个累有点像是说不完全是工作的客观因素，可能那个也是一个外来的一个因素影响你嘛，但是可能是那时候我自己也那时候我刚入岗，我就要处理很多事情，就是前面的人就是交接的事情就全部都要完成，对，都要完成，然后直接进入一个大的一个案子这样子，所以就变成是说，你学生的身份就是你的那个学习心态，你就直接要上战场那种感觉。所以那时候就是前期你很有热情嘛，新鲜人都很有热情，就是我要把事情完成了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但后来就会变成是说，当你没有真正意识到你在执行什么事情的时候，就变成内向的消耗。对。那你觉得从上班族转换成自由接案，对你来说最大的改变是什么？是时间吗？还是说你自己在心态上面必须要转换？我觉得都有。那你觉得那时候对你来说最难克服的点是什么？克服的点，最难以转换的事情是什么？我先说，我刚从就是朝9晚5
的工作形态，就是你需要上班打卡，然后到固定的场所上班的这个模式变成不固定场所之后，那时候第一个时间是感到快乐，因为你的时间是自由，应该说弹性的，不是自由的，你的时间相对弹性，不会说被绑死1到5或是1到6这样子，在几点几点这样，所以说变相的是你可以更弹性的安排你的生活还有你的工作这件事情。再来是说，但是这是前期最大的感受，那时候是很快乐，然后后来，但是因为你在应该说你在公司工作的时候，其实公司工作都是流程嘛，公司其实工作都只要有是组织的地方，其实都需要都是组织，都是流程化的。那当你去做自由接案的时候，我那时候是个人，所以就变成是说，有时候你需要应付所有事情，你需要解决所有你原本不需要你面对的事情。可能之前会计就有会计负责的事情，但如果当你一个人出来接案的时候，你其实这些全部都是你自己去做，所以那时候流程化的事情就变成模糊，类似这样，所以那时候是最大的直观感受是这样子。OK， 对，因为我觉得这一定是有一个心态上的转变，就是说，突然可能你没有固定的薪水。是，然后你就要去担心这个问题，对，对，没错，对不对？没错。所以，你现在还会因为这件事情？我觉得我现在还没有到说很成功还是什么，很成功的自由接案。我觉得我离成功，就是相较其他的所谓的成功人士来说，成功的自由接案业者来说，其实很一段距离。我自己觉得啦，因为有时候。因为当你去做接案的时候，就不是薪水嘛，就是案子费用。对，那就是量的多寡，或是你有案子你才有钱嘛，他不会有人固定给你钱这样子，所以那时候他更考验你的财务规划。财务规划，对，对不对？他更考验你这件事情。那在收入不固定的这种情况下，因为案子有的时候多，有的时候少，你是怎么面对那种不安全感的？我觉得其实有时候我们要把时间拉长一点看，应该说就是以季来说，假如我1月案子比较多，2月案子很少，3月没案子，然后4月有案子，假如这样子来说的话，如果你每个月都很紧张，这个月跟下个月的话，你其实就一直会很紧张。其实就像你投资股票一样的概念，你知道健康的是长期嘛？对，所以有时候你就是拉长时间来看。假如你知道说你现在的案子规律是大概怎么样，哪个季度比较多一点，哪个季度比较惨淡一点，那你就是可能合理的分配是说你整个年度好了，或是季度好了。那你就去除以12个月。我是这样，我就很简单，我就是土法炼钢，就是我直接除以12个月，就是以过来的经验。如果一开始还没有接案的经验，不到1年的时候，我就是以前面2-3个月去推估，类似这样子。是个好方法。对，但是就你不能因为这个月赚很多，你就其他就不看，对，对不对？你就全花掉。对对对，所以有的时候其实。自由接案，它虽然很自由，你可以自己安排，可是它也需要好的规划。对，你不会只是好的纪律，对，好的规划，然后去想，去思考，对，所以我觉得这时候自律性就很重要，你要知道你自己在做什么，所以不可以就是在挥霍。因为你的薪水不像是当初上班族的薪水一样，对，就是每个月都有固定的钱等等的。其实你就变相想成你自己发薪水给自己嘛。对，自己发薪水给自己。假如你举例来说，你每个月固定给你1万块而已，你就花1万块。不管这个月多赚钱，还是这个月多惨淡，其实你这样就比较平衡一点。平衡一点，对，就是把钱先全部整理起来，然后再平均分成12个月。我是很简单，我就是一开始就先
先算好，然后我就每个月就是就像公司发薪水，每个月5号、10号、15号之类这种，然后就是汇一笔钱给自己，或是拿一笔钱给自己，然后你就是这样子生活。哦，那很好。对，是。现在有很多 Z 世代，他正在犹豫要不要离开他自己稳定的工作。那他们可能在犹豫这件事情，因为可能他们想要尝试一下自由接案，自己当小老板。你觉得他们在做决定之前要想清楚什么？我觉得需要想非常多事情。那你讲一个最重要的3个。好，我觉得就是第一个是你真的是否有真的找到你可以维生的工具或是技能。就是自由，其实每个人都想要自由，其实躺着就想赚钱，对，这样子，大家都想。最好就是不需要太多的就是劳力付出之类的。对，所以技能很重要，对不对？对，就是你有应该说，假如你现在没有任何的技能，也没有任何的工具，说我可以靠这个来赚钱。赚钱就是养活自己嘛。如果你没有这个东西的话，那个就是梦想。所以第一个部分是先确认你有没有个人的技能，那这个技能是否市场有需要。这也很重要，因为有市场你才有客人嘛，客人才有收入这样子。所以就是你先确认你是否有这个技能，有没有这个工具，然后之后呢，你再确认说这个部分，如果你有，但是你还不够专业还是什么，那你是否你的家庭啊，你的如果男女朋友，然后或是说你的人生职涯的规划是否允许你现在先停下来去学习，去精进这个技能。然后再去靠这件事情去做赚钱这样子。其实有时候就是都是外来的关系啊，然后影响你没办法停下脚步，尤其对大部分人就觉得几岁该怎么样，对，就是有那种无形的压力是，对，所以其实就这2个是最需要思考，前期来说最需要思考。如果你有技能，你有专业，然后你有时间能允许你停下脚步学习，然后中间又不会饿死，那你就去做。对，你就去做。对，你就可以试试看啊，但也是要理性评估。所以对，这不是一个轻易可以下的决定。对，所以要去思考。OK， 非常感谢晴云今天的分享哦。我想这很明显就是一记当头棒喝，就是大家一定要去思考，就是我们到底适不适合做自由接案。对，像我的个性就是我觉得自己不太可能，因为我会很担心我未来的收入在哪里。对，所以一定要去想清楚。有人说你上班只是一天上8个小时跟加班，你自由接案是上24小时的班。对，你就对，而且我觉得无形的压力更大。对，因为没有人为你想。对，可是不过有些人还是很适合做自由接案，可能他想得比较开。是，对，所以端看你怎么做选择，好吗？那我想自由接案不一定会比较轻松哦，它会逼你更早的去面对自己，也更早的为自己的人生负责。那不管你现在是上班族，还是正在自由工作的路上，只要选的是你能够承担的生活，那就已经很不简单了。记得跟自己说一声加油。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大哈狗中文频道，我是散群胜，这是齐云，我们下次见，拜拜。